在黄骅有一道传统美食，它是逢年过节当地人餐桌上的一道硬菜。那味道对于当地人来说绝对是美味佳肴，可是对于外地人来说，它又是忍无可忍的味道。而且呢，这道传统美食它的做法已经濒临失传了，据说只有世代生活在海边的渔民才会制作。经过打听，我听说当地有一位叫杜立仓的杜师傅，他能够还原这道传统美味。而且当地老乡告诉我，您呢只要闻着这个味儿就能找到他们家。这风一吹过来，我好像真的闻到了一股奇特的味道，或许就是前面那一家，咱们去看一看。您好，您好，杜师傅，我听说您做这个糟梭鱼做得特别好啊。应该说是吧。我听说外地人对那个味道还一般不太能接受得了。对对，一蒸熟之后，这个气味发酵的气味就很难闻。来到杜立仓师傅家，一排正在晾晒的鱼吸引了我。他说这些都是制作那道濒临失传的美食糟梭鱼的原材料。糟梭鱼？难道说河北也用糟板来腌鱼？可是我并没有看到糟板的身影。杜师傅说，此糟鱼非彼糟鱼，糟梭鱼是黄骅地方特色名菜，以咸香而闻名，它符合黄骅人口味重的特点，就像是臭豆腐一样，闻着有点臭，不过吃起来那叫一个香。很遗憾，即便杜师傅说得如此热闹，但是看着晾晒的鱼干，我还是无法把它和美味佳肴联系起来。杜师傅邀请我和他去采购原材料，再细细的给我解读糟梭鱼。做那个糟鱼的梭鱼用要多大的呢？糟鱼梭鱼都可以、对对对，这怎么看好坏呀、一个是看眼睛，看它的鲜度，一看这个鱼鳃鲜红的，鲜红的要鲜。梭鱼它的营养价值非常高，不仅富含蛋白质，还含有多种氨基酸、维生素以及人体所需的多种微量元素。因为肉质鲜美，很多人都是它的忠实粉丝。你第一步先做什么？先把盐放在水里头。盐在我们当地也是很有这个历史传统了。对，塞盐的历史大概得有至少得有2000多年了。杜师傅买回了新鲜的梭鱼，收拾之后就需要黄骅的特产盐出场了。黄骅由于临近渤海，自古就有鱼盐之力雄天下的优势。据记载，自西周开始，这里就有产盐历史，春秋时期已开始盛产。用盐来保存食物，是生活在黄骅海边的渔民们的看家本领。为了在海面风动时期也能吃到鱼，渔民们便千方百计延长鱼类的保存时间。最初渔民只是简单使用本地出产的海盐腌制，此举虽然可以保存鱼贝虾蟹，但是方法粗糙，食物口感单一。后来尝试运用糟制工艺保存，糟梭鱼从此就产生了。杜师傅说，制作糟梭鱼的每一步都要精细，不然糟梭鱼的味道就会大打折扣。就连用盐水泡鱼的时间也是有严格的标准，30分钟最佳。盐水泡完还得晾吗？晾干它是晾七晾了以后再得。每一条都得晾。对对对。这个盐浓度不能太高了，鱼呢泡的时间不能过长了。为什么？因为过长之后它就不发酵了。哦。你就是到了日子出来的鱼还是这个生样子。盐是首席调味料，用盐腌鱼能去除鱼肉中的多余水分，紧密机体组织，形成蒜瓣肉。盐的咸味能去除鱼的腥味和异味，使鱼肉形成鲜嫩爽滑的质感，但是对盐的用量把控就非常重要了。对于杜师傅来说，看一下摸一下就知道盐的量是否合适，他说这是渔民们与生俱来的本领。哎，等等，杜师傅，您放的这个是什么呀？这就是大米和小米1:1比例的这个让它发酵的这个酵母。您没有听错，杜师傅是说大米和小米是让鱼发酵的酵母。杜师傅的这一举动着实颠覆了我对糟的认知。糟鱼在我看来需要用糟板或者酒曲进行腌制发酵，而杜师傅却用大米和小米。原来蒸熟的大米和小米可以为微生物提供舒适温暖的环境，而且大米小米发酵后同样也可以为糟梭鱼带来更加软糯的口感。就在我刚弄清楚大米小米的作用的时候，杜师傅再放大招，这次直接拿出了黑乎乎的祖传秘方。
杜师傅偷偷的掏出一点黑黑的东西，这是你们家祖传的秘制的东西，是什么东西？哦，好黑呀！这是什么呀？一般人家那个烧菜的那个锅底上那一点点，一般人家锅底的那锅灰。对，这是不是中药？中药名称叫什么呢？叫百草霜。百草霜。对。杜师傅告诉我，锅底灰又叫百草霜。据《本草经书》记载，百草霜乃烟气结成，其味辛，辛主散，故能消化积滞及下食也。他们家制作的糟梭鱼之所以特别出名，就是因为加入了百草霜。500克的米加入百草霜50克，这味秘方对于贪爱糟梭鱼的人来说是福音，因为它可解腻去火。一切准备就绪，开始装坛。一层大米小米，一层梭鱼，满满一坛子的糟梭鱼，我以为该盖盖儿封坛了，没想到杜师傅将食用油倒进了坛子里。油是起什么作用？为什么要放油？油是促使这个小米和这个鱼之间产生微生物。那下一步呢？下一步再封口了。就封口了。5000克鱼，100克油，油的加入会使大米、小米与鱼更加贴合，为发酵再多加一层保险，同时也为鱼肉增加一丝油香。把码好鱼的坛子放在太阳下，等待鱼肉慢慢发酵成熟。糟梭鱼的制作过程漫长，一般需要6个月。已经搬到黄骅市区居住的杜师傅，每周都要坐1个小时的车回到渔村。用他的话说，渔村是他的根，因为海，因为风浪，也因为记忆的味道。他从30多年前就开始写诗，一直创作到今天。回忆是一场短暂的龙卷风，此刻靠背椅子是过山车，时间早已制定出我的未来。30多年的我，一路风轻的云路，一条船坐在杂草的浪里，一个趔趄又一个趔趄，身边的事物轻松地划过，我的年龄仍是经冬岁月的风铃。天色渐渐暗下来，杜师傅为了让我品尝一下黄骅至鲜，将去年制作的糟梭鱼起坛，听说那是外地人忍无可忍的味道，我已经做好准备了。哇，还挺呛的，这股味道有一点酸，然后有点像那种臭豆腐和霉豆腐的那个味道。假如说把它上锅蒸的时候，那个味道还要浓。这个本地人爱到骨子里的味道，对于我来说确实有点忍无可忍。杜师傅说，这味道不算重，等到上锅蒸的时候，那才是满屋飘香。听说他有一次在市区的家里蒸糟梭鱼，结果引来了邻里的投诉。我需要做好准备，迎接糟梭鱼。葱姜撒在鱼身上，上锅蒸5分钟，关火后再焖3分钟，一盘饱含渔家美食智慧的糟梭鱼就做好了。哇，我们的主角糟梭鱼隆重登场。哎，您看这个鱼肉有点酸酸的啊，很软很绵。对，太好吃了，杜师傅，口感可以吗？太好吃了，我特别惊喜的就是闻起来有那种酱豆腐的那种味道，但是吃到嘴里的时候特别的香，而且这个鱼肉很软很绵。对，甚至哈，我刚里面有鱼刺和鱼骨，它好像轻轻一嚼就软了，真的是有一种入口即化的感觉。对对，其实制作的过程和这个吃的过程，无形当中和自己的爸爸妈妈那个场景就接近，是一种对话。对，是一种对话，对，一种交流。虽然说有一天我们的父母要离我们而去，但是因为我们把父母在的时候的某一种味道保护下来、传承下来了，似乎就可以通过这个味道和逝去的父母做一种情感上的交流和对话。对对对对对，所以这个味道在您的记忆当中，它是一种亲情的味道。对，特别欢迎味道栏目组到我们家来，他们是我们家的贵客啊！谢谢，欢迎。闻起来酸臭的糟梭鱼，没想到入口竟是如此惊喜，咸鲜浓郁，绵软即化。传统的渔民都是将糟梭鱼蒸着吃，而现在本地人又开发了一种新做法，煎着吃。糟好的梭鱼在油中煎制，煎到两面金黄，不需要加任何调味品，本身的鲜咸已十分浓郁。
糟梭鱼对于我们来说是一道具有地方特色的美食，但是对于杜师傅一家人来说，则是家人相聚的纽带，回忆往昔的味道和深入记忆的乡愁。一餐家宴，一种老味道，一番家乡情。